买冰箱了啊！搞一个二手的冰箱，放在基地。200做的新物。多少啊390。390。那你这个320。320。我还要看这个。有哪个来着？420。崭新的吧？那么贵，新的是吧？崭新的。我这一个小1个月有问题还给你是吧？滚！好来，下点水的，看不了。二手货。放上点吧。哎，对。哈也是一个人哈，我们按到过这个东西哈。那边按到的。明白。他要这两个了。买家电了啊！拆个电视，彩电。哎。有个冰箱是吧？以后添个剩菜剩饭。不坏了，每次吃完了搞电视来。OK， 这是我们隐居深山啊卖的第一个家电，可以。老板还差什么家电没有？那个厕所我要拉屎，又拉屎。买了一个桶啊，在这边蓄水。然后把这一桶水啊全满。老表，这是我投料机，这里不是厕所。我觉得这里这个厕所非常好，刚好直接拉鱼塘去。以后明年不养饲料鱼了，这个撤了，刚好弄一个厕所，我感觉挺好的，直接拉到鱼塘里。你是不是没什么拍对吧？我蹲在这里你也拍。拜，好香吗？这边有水就方便多了哈。然后这几个鸡蛋今天煎的，把它洗干净，放在冰箱里啊。保鲜。过2天就给你开火。为什么不买个勺子嘞？咱们俩没想做这个。现在还有点早哈，然后把这个床啊洗一下。再过2天我们就可以乔迁到这个地方了啊！以后我们俩搭伙过日子。赶紧要搬出来，我老婆不喜欢跟我睡。干嘛？打呼噜是吧？好，我磨牙，我老婆也不想跟我睡。我买得起火锅，咱没不起来呀。现在洗好了。不是我说，抖2下绝对会散架。哦，还要洗床板，放太阳底下。干嘛？你担心扛不住我们俩是吧？扛不住。啊。蹲起来。就靠那个洗好，表面金光光，背面一包糠。背面都是水泥。背面都是水泥。你看这背面都是水泥。10几年了。这应该是以前做房子哈，做完之后，然后拿着木板就拿去拼床。我睡都睡了10几年了。本来我是打算传给我儿子睡的，知道吧？可以，这个木板又厚。这松树板。晒，然后搬在铁皮房里去。这几个鸡蛋洗一洗，放冰箱，自己吃。哦，你烂手，都进水了。应该可以吃啊，来，给我皮皮吃。啊，皮皮，你皮皮在睡觉，皮皮，来，奖励一个鸡蛋给你吃，过来，来，看看吃吧，顺便看一下是好蛋还是坏蛋。哎呀，好蛋，快吃。
再吃一个，自己挑。自己挑。皮皮这点好，不会偷鸡蛋吃。嗯，皮皮是条好狗，必须是好狗。可以。以后在这边啊，你的伙食啊又会上一个台阶啊。一天8个蛋。哦，啊，你故意的是吧？这个软就裂了，没有。皮皮来，皮皮来。不是故意的。这个蛋其实也不怎么新鲜了，过一段时间就烂掉了。皮皮吃吧，吃自己挑哈，自己挑。可以咬一个，把房子拼起来，试一下硬度。咱们俩躺在上面试一下。你怎么做一下？压下去了这么多。是断出来的。哎，那不会的。有。不会。哎呀，大力。哦，我个去，真的像一头猪一样。吃这个试试。啊，舒服。哎，我去。你看，我跟我老婆睡觉喜欢这样。你跟你老婆怎么睡啊？好恶心你。看看这个床的质量怎么样？都断过。还是挺舒服的啊。现在1个小时过去了啊，冰箱插电，这几个鸡蛋，放里面。